这几日让您担心了。我就知道，我女儿不会叫我失望的。哼。其实，女儿这几天一直有件事想不明白。哦，何事啊？说来听听。这些时日，城中死了不少无辜百姓，您认为真凶到底是什么目的？ 难道只是为了嫁祸给长月，引起我们修者与他的争锋不成？不，准确地说，是想挑起你和长月之间的争锋。爹，此话何意？元宝，你可曾听过尸魁王和灵子的传闻？传闻中，尸魁王魔法滔天，所向披靡，一出世就祸害天下。 什么？爹，您的意思是，我就是传闻中可以拯救苍生的灵子？对。爹，您没弄错吧？我倒希望是个误会。如果爹估算没错的话，他们费尽心机挑起你和长月之间的争锋，就是不想让长月取走你的心魂。如此一来。 他们就能压你去岁月山，祭出尸魁王。所以，凶手是在觊觎尸魁王的力量。对。之前我还特意询问过霍琛，他就是因为误闯了尸魁王的魔种，这才引祸上身。那些人如此做，就是想杀人灭口，独占尸魁王。爹。 朱邪正被闯之日，我们虽未抓到真凶，但是可以确认的是，那晚并没有任何人出入过集善门，对吧？对。再说，我与霍淑雅婚礼之事，若非有人借百姓之死造势，暗中推波助澜，散播我与妖狐勾结的传言，我和霍淑雅又怎会走到今天这一步？此人对我们了如指掌，爹。 若我猜的没错的话，此人应该早已暗藏在你我身边。哦，你说的对呀，我怎么就没想到呢？元宝，你最聪明，可有法子揪出真凶？想要揪出凶手并不难，只要我去岁月山，凶手自会现身。哦，岁月山。 但还有一事，我想不明白，为何此人会有狐族的混狐阵？唉，这也是爹的心头大患。虽然长月无辜，可难保狐族没有一心之人。要真是人狐勾结，那这天下恐怕就……如此说来，我得亲自去一趟北冥。 他们不会让你如意的。他们想让我去岁月山，那也无妨，我便随了他们的意便是。这……嗯嗯嗯嗯，算是迈过去了。你昨天不是说要走了吗？我是准备要走了。 我都准备要走出那个祁山门的大门了，谁知道那个齐元宝一个华贵跪在我面前，说没有本小姐不行，我这才回来。行行行，怎么样，我演技不错吧？是不是比齐元宝还绝？演的真棒。那是。哎，干嘛？别去看，危险。哪儿那么容易闯吧？ 你爹跟你姐都在这儿呢，你小心一点。哦，你说的有道理，我要是被我爹发现，我没有回苏云城，我会被打死的。嘿嘿。不过元宝这招暗度陈仓真的是一个妙计啊！现在他们所有人的注意力都在我们这边，他去北冥就可以安然无恙了。哎，那他说他去北冥，有没有说什么时候来岁月山啊？我总不见得一直扮齐元宝吧？嗯，他让我们拖延一会儿。 多久？一个月。哦，什么？干嘛？小声点。一个月。嗯。
一个月怎么了？神经病啊。今天殿下是不是要永远离开我们了？我舍不得殿下。我看着星辰闪烁缓缓坠落，无处感觉责，无处感觉不敢触摸你的眼眸，有多少落魄，幸福你的轮廓，恋恋不舍抉择，怎么敢与宿命再较量出个死活？我看着星辰闪烁，缓缓坠落，无处感觉责，无处感觉责，不敢触摸你的眼波，有多少落魄？幸福你的轮廓，恋恋不舍，要如何抉择？按照地图，应该就是这里啊。北冥呢？走错了。殿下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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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